上电就显示意识。首先测试这2个传感器的走值。3点。3盖为无冲大。检查3盖传感器。传感器的引线因氧化而损坏。装上一个新的50克的俄明电阻。套好防护层，然后固定在3盖上，将提手放在前面，装上小板。将3盖外壳扣好，拧上外壳螺丝，上电时机，工作正常。